我们看一下，这个是 JSPOP 9片 Speed 出的碳纤维的平衡端子。那端子的部分的话，中间都是热压碳纤维，100%正碳纤维制成，两边是铝合金阳极 CNC 切削。那颜色像这个是橘色的，然后颜色还有金色、红色、蓝色、钛色、银色。基本上我们大部分常见的7、8种颜色，我们全部都有现货供应哦。然后它的造型就是素的素雅，但是就不会太过招摇。我个人比较喜欢素的东西哦，很漂亮。我再看一下碳纤维它的纹路。碳纤维纹路非常漂亮，然后中间的壁虎的部分呢，壁虎固手的部分是用铝合金，那不是一般传统的橡胶。那铝合金的话，它也固定的比较牢靠，很简单的方法就可以轻轻松松就可以把它弄好。然后基本上的话，把手里面还是要有洞。还是要有洞。如果说把手是实心的，就不能装了。来，我们再看一下左边。JSPOP。